大概10分钟之内的时间它就涨到31台机器总共收到了90万次的 request 大家好，我是东东，今天要来跟各位介绍对创业者最友善的应用程式平台 Google App Engine 我会做一些简介的说明跟后面的实际的操作示范给大家。首先，为什么要讲它对创业者最友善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来看这个 Google App Engine 的成功案例。这个成功案例呢，在 GCP 的官网呢就可以查到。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很明显的 logo，它就是愤怒鸟，没错，它就是当年最知名的游戏愤怒鸟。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听过愤怒鸟吧？不要跟我说我太年轻了，没有听过什么叫愤怒鸟最好是这样那当年愤怒鸟的成功就是刚好在这个智慧型手机开始普及的那1-2年，当时智慧型的手机游戏可能也不多，那刚好愤怒鸟特别好玩，所以全世界的人都疯狂的下载愤怒鸟来玩，所以愤怒鸟当时就获得了空前的成功。但是在它成功之前它其实也是一家小小的创业公司。那他们在创业的时候一定选了很多游戏来开发因为他们也不知道哪一个游戏会爆红，反正他们就是开发了很多游戏出来，然后让大家玩，然后看哪一个红了，就持续的在投入开发资源让那个游戏更为优化更好玩。所以对他们来讲他们希望可以把大部分的心力投注在游戏的开发上面，他们不想要维护机器比如说我只要把程式码写好，然后顺利的部署出去，然后就可以直接让大家来玩我不需要有各种的主机的维护然后主机的监控各式各样管理主机的各种活动他都不想要，他想要把所有的心力完全的专注在游戏开发上，其他的事情他都不想要做所以他们也不希望用传统的虚拟机器去运作他们的程式因为他们要花很多的时间维护所以他们就使用了 Google App Engine。 后来就有一天，这个愤怒鸟的游戏突然爆红了。爆红的话会怎么样就是流量会暴增嘛。那流量暴增怎么办呢？ Google App Engine 它其实有提供这个自动 Auto Scale 的功能而且它面对全世界可能只有一个独立的网址，但是所有的流量进来它可以直接的把流量分散在后面扩充出来的所有机器上，所以它有一个内建的负载平衡的功能，并且它可以 Auto Scale 这都是全自动的所以这样子的话，他们就不用因为流量暴增，然后还要特别去花心力来维护这些扩充出来的机器，他们什么事情都不用做Google App Engine 呢就会自动扩充，然后自动分流，去因应全世界进来玩愤怒鸟的玩家的流量那这样子对他们来说真的是非常方便的一个平台。也就是这样子所以我才说它是对创业者最友善的平台，因为他们只要做最重要的事情就好了。我们平常花时间去维护传统的虚拟机器会有很多的这个功很多的 effort 在里面那也会花费很多时间，然后还要监控机器维护机器等等但是在 Google App Engine 呢完全都不用做。如果你今天是第一次要创业的话你可以尝试的使用 Google App Engine 因为它除了方便不用维护机器之外，那它也非常的便宜。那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一下 Google App Engine。 它其实是 Google 第一个云端服务，也就是说在整个 GCP 出现之前， Google App Engine 就已经存在了那它第一次推出的时候是2008年。那你可能会有问题，那 Google App Engine 呢，也就是 VM 这个服务什么时候推出的是2012年才推出的所以 Google 是先推 Google App Engine，
后来啊，才因为市场上大部分的使用者还是习惯传统的虚拟机器，所以 Google 后来才推出 Compute Engine， 也就是虚拟机器的服务。但是 GAE 的话是最先推出来的。那它啊就是一个无伺服器平台，就像我刚刚讲的我只要部署出去的，我完全不用管理我的机器。所以啊，你操作 Google App Engine 的时候，不会有一台 VM， 然后给你 SSH 连进去，然后什么安装系统啊，然后把程式码在里面编辑啊等等这些事情通通都没有，也没有去调校系统效能这些东西通通都没有。它就是真的无伺服器的平台，所有的东西都是 Google 帮你代管的。再来呢，它是单体式的程式架构。什么叫单体式呢？其实传统我们部署在虚拟机器里面的程式码，它可能就有很多个程式档案，甚至有不同的资料夹，然后放不同的程式档案。然后呢，所有的程式码呢，里面可能包含了非常多的功能，比如说它可能有100个function，然后这些function啊彼此之间会呼叫来呼叫去的。所以你今天部署在虚拟机器的程式码，基本上它就是一个单体式的程式架构就是一整包程式码的意思啊。然后彼此所有功能啊会互相牵一发而动全身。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今天使用 Google App Engine 的时候，这个程式架构是不需要做太多调整的。基本上你一模一样的程式码直接上传之后，它就可以开始运作了。我不需要特别去把它拆分，比如说把它改写成微服务的架构等等，这些都不需要。你原本在虚拟机器里面程式码是怎么分布在你的资料夹，你就一模一样整包上传到 Google App Engine 就可以了。有可能需要一些微调，但是不会太多。上传程式码就可以开始跑了非常的神奇。然后它可以做自动的负载平衡，就像我刚刚说的它对外就是一个连结，然后所有的流量啊都从这个连结进来，然后它再把流量自动分流给后端所有的 GAE 的机器上面。再来它也可以做到自动扩充我们不需要有太多复杂的设定，它就可以做到 Auto Scale， 所以它真的是非常的方便。再来就是它有线上改版更新的功能，也就是说我今天如果程式码有改好，我可以马上部署，马上把线上所有程式直接改版更新。我不需要停机我不需要下架我的服务，什么事情都不用做，我可以简单1-2个指令就直接把在 GAE 上面的版本直接换成新版。这个是非常快速的。所以它对应用程式维护的人员来说，真的是一个非常方便的平台。再来我们看一下GAE 它有分成2种环境，也就是 Standard 和 Flexible 的环境。那 Standard 的环境呢，它使用的呢是 GAE 专属的机器它不是传统的虚拟机器，所以你没有办法 SSH 连进去但是弹性环境的话呢，它就是 VM 所以它可以 SSH 连进去。那扩充速度的话呢，因为这个专属的 Standard 的环境啊是它特别开发的，所以它的扩充速度是比较快的。那如果是弹性环境的话，它其实是开 VM 来扩充，那开 VM 本来就会多花一些时间嘛，所以它相对 Standard 版本比起来就会比较慢。再来 Scale 到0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今天可以一台机器完全都没有任何一个服务在那边 standby， 一直到有第一个使用者进来发出了第一个 request 进来之后，我赶快把机器叫起来对外服务所以第一个进来的使用者他有可能会多等一点点时间但也大概在1秒左右马上就可以起来，然后它就可以快速的回应这个使用者所以它可以 scale 到0。那 scale 到0的好处就是它可以完全不需要有任何的成本存在因为
机器开始跑才会依照时间去计费。那你 scale 到0，平常没有流量进来，我就1毛钱都不会花，所以它就是一个非常便宜的环境。但是 Flexible 的话呢，它最少要有一台 VM 就固定放在那边运作，所以它没有办法 scale 到0，它最小要有一台机器就放在那边。所以它基本上开起来就会依照时间计费这样子。那程式语言的部分呢，Standard 的环境呢，它目前支援了这些环境就是 Java、PHP、Python、Go、Node.js 和 Ruby。那它有一些规范我们要去遵守，就可以使用 Standard 的环境。但是你如果想要拥有更高的自由度，想要写任何的程式语言的话，你就可以使用 Flexible 环境，因为它会把你的程式码打包成一个容器映像档。那包成映像档之后呢，它就不会去限制你想要用什么程式语言，什么都可以。这就是两者的比较。那另外我再补充一个Standard 的环境啊，它有一个 F1 的型号，它可以让你一天24小时一台机器完全免费。所以这样子的话，你可以设定说我 Standard 从头到尾都用 F1 的机器，那你整个月下来就可以1毛钱都不花。是指 GAE 的部分1毛钱都不用花，那流量可能会另外算没有错，所以这边就可以让各位了解一下。我这边说明一下上次测试 Google App Engine 的一个记录。我上次在测试的时候啊，我忘记给 Google App Engine 设定 Auto Scale 的上限，也就是说我们预设啊，它是会自动 Auto Scale 的就是你没有设定上限的话，你给它一大堆 request， 它就会不断的增加机器起来，而且是非常快速的。各位可以看到我现在这张图表，这个监控图表啊，大概10分钟之内的时间它就涨到31台机器因为我完全没有设定任何的上限，它就可以快速的把机器通通都长出来应付外部进来的流量。然后我再看一下监控图表啊，这里有统计的是有效的回应次数那你可以看到它是1秒钟就 1.535K， 它的意思就是1秒钟就回应了1500多次。所以这个次数算是非常大的。那我们再看下一页，这个是我的记录也就是 Cloud Login 的画面我这里已经筛选了 GAE 应用程式，而且是有效回应的 log。那我大概是4点50分到5点，总共收到了90万次的 request。那这个不一定是最高效能的数值啦，这个只是一个初步测试的效能数值我并没有用最大的效能或者是最多的 request 疯狂的去打它，我只是做一个初步的测试而已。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收到的次数非常多，而且都可以提供有效的回应出来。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GAE 它的扩充速度非常的快也可以达到非常好的效能。那我们接下来要进行 GAE 的操作示范，我们会先启用 GAE 的环境，接下来会准备 Node.js 的环境，然后更改一个相关套件的设定档，接下来会准备程式档，程式档准备好了，就会准备这个 GAE 的设定档。那其中重要的参数就是 Auto Scale 的参数因为我们如果没有设定参数的话，它是会无限扩充我们的机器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掌握我们的预算因为它会造成非常大的费用，所以这个参数一定要设定好。接下来我们就会把相关的程式拿来先在 Cloudshell 的环境测试看看，确认一下这个网页是进得去的。如果没问题的话，就会把这个程式码正式的部署出去。接下来会做一个简单的压力测试，然后观察它 Auto Scale 的状况如何。好，那我们就开始操作给大家看。我们现在就进到GCP 的环境，首先我就进入到 App Engine。那我们在第一次启用 App Engine 啊，
它会让你选择这个 region。各位要注意一件事情，你选取的区域会永久与专案相互连接。它的意思是说，你今天这个 GCP 的专案，我如果选定了一个 region， 以后就不能改了哦。这边就是请大家注意一下，比如说我现在就把这个 region 选在 Asia East One， 也就是台湾的部分。我选好之后，这个专案以后开的 Google App Engine 永远都会部署在台湾。那你今天想要部署在其他国家，其他的 region 怎么办呢？请用其他的专案，再做另外一个设定。也就是说，一个专案啊，只能用一个 region 来部署 GAE。你今天要用别的 region 啊，就一定要改用其他专案哦。这个是它的一些限制哦，请各位要注意。我这边再选择一下Google App Engine 的这个 Service Account。好，选好之后呢，按下继续。接下来我们就等它初始化完成。好，接下来啊，它有一个教你怎么初始化环境的一个说明。然后我们这边呢，就先按稍后再部署就好了。好，我们现在已经在 Cloudshare 的环境里面了。那我先把之前做过的相关的档案先全部删掉。好，我现在所在的环境啊，是一个很干净的环境那我现在就从零开始示范给大家看。首先，我们先建立这个程式的资料夹 MyNode.js Service。接下来我们进入到这个资料夹。接下来我们初始化一下 Node.js 的环境 npm 空一个 init。好，那在这部分呢，我们通通都先给它预设值，我就不断的按 Enter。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档案 package.json， 看它有没有一个相依性的套件叫做 Express。我们现在看到它这个相依性的这个设定档，目前它没有把 Express 这个相依性的套件放进来，所以我们就要把这个套件放进来，并且做其他的更改。那我们要更改的部分是什么呢？首先是这个执行程式的指令它本来是写这个 echo error 等等，那我们要把它改成 start node server.js。那除了这个之外刚刚提到的相依性套件的资料我们也要补进去。那我现在就把它复制贴上。好，那我们现在修改完成了，就储存离开。那我们刚刚啊，只是把我们要用到的套件写在这个设定档里面，但是这个套件其实也还不存在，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安装起来。那我现在输入 npm install。好，我们可以看到它秀出的相关讯息，就代表这个套件也安装完成了。好，接下来我们要建立这个主程式的档案 server.js， 我就把刚刚准备好的程式档贴上，然后储存离开。好，那接下来啊，我们来测试这个程式可不可以运作。我们打 npm start， 它现在说这个程式已经在运作了，然后它现在有开一个8080 port 可以去预览，所以我们就点击网页预览，然后点8080 port。好，各位有没有看到它现在有正常的显示网页出来。好，那我就把这个网页关起来，然后按 Ctrl+C， 好，离开。好，接下来我们要准备 GAE 本身的设定档，它就叫 app.yaml。
我就把刚刚准备好的设定档贴进来。好，各位现在也可以看一下其实原本 Google 的范例啊，它只有一句话，就是 runtime: Node.js16。但是这样子写的太简单了。为了要严谨一点，我们又多写了下面这些参数，比如说我们用的是 standard 的环境，然后呢，我们用的这个主机是 F1 的机器。那这个 F1 的机器呢，它就是可以让你做到一天可以有28小时免费，是一台机器可以运作28小时是不计费的。再来下面就是 auto scale 的参数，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可能 CPU 跑了 65% 了，那它就要赶快再扩充下一台。而且我原本是一台机器都没有的，就是它可以 scale 到0，但是我的上限最多也就只有10台，不要让它再更多，因为怕会造成额外的费用产生。所以我就大概简单的设定一下，如果没问题我们就离开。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资料夹里面有哪些档案。你可以看到第一个就是 app.yaml， 然后再来是它安装的那个套件有存在这个 Node Modules 里面，然后 package.json 就是我们刚开始设定要用什么套件的一个设定档，然后最下面这个 server.js 就是程式档。好，那如果这些档案都准备好没问题的话呢，我这里就来输入这个 gcloud app deploy， 然后按 Enter。 好，接下来它就出现一个要我们确认的画面那没问题的话，我们直接按这个 Y， 按 Enter。 好，接下来我们就等它几分钟的时间，让它部署出来。好，它现在的讯息告诉我们这个 GAE 的程式已经部署好了。那我们就回到 console 来看一下，这是我的资讯主页。那前面可以看到有一些图表的资料，我们就先不要理它，因为这个是我前面测试过的东西。那我们可以看到右上角这个网址，其实就是我们对外的这个网址，就是我只要点击它就会看到网页。那我这边先不要点，我先看一下服务。在这个服务里面啊，有3个版本，因为包含我前面测试过的版本。那我们的服务可以取其他不同的名字来显示，这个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我再按版本的部分，各位现在可以看得到这里有3个版本。那前面2个呢，是我稍早测试过后的版本。那现在正式对外的版本呢，是这一个。你可以看到它写 2024-0216T035611 0356它指的就是3点56分11秒。为什么是03？因为我现在啊是上午11点，那所以它是减8个小时的时间就是要注意这个时区的问题。那我这边再补充，就是说这里的每个版本啊都有超连结，所以每个版本啊我都可以点进去看这个网页长什么样子即使它现在没有正式对外现在正式对外的只有第一个版本，因为它这边流量分配写100%，所以表示我们从外面那个超连结点进来都会直接进入到这个版本。那前面2个版本呢，虽然没有正式对外服务，可是我点下去我还是可以看到它的网页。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正式对外的版本，它的执行个体是0，表示说它现在一台机器都没有是属于完全没有机器的情况。那我现在啊就可以点这个版本看一下它的网页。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网页有成功显示好，那我再回来，你想想看，为什么我会看得到网页？我现在执行个体不是0吗？那我再点一下下面这个执行个体看看。图表设定啊，我可以把它切换成执行个体，然后我把视窗往下滑。各位有没有看到，其实它刚刚在我点下去的那一刻啊，它就马上生出一台机器，让我马上看得到网页所以它的速度啊是非常快的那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相关的这台机器的相关的数值。好，那接下来啊，
我们来执行一下压力测试，观察它 Auto Scale 的状况。我先回到资讯主页，我们就用这个对外的超连结来执行这个压力测试看看。那我们这边先贴上这个安装压力测试程式的指令。其实我刚刚已经装过了，不过我这边还是秀给大家，然后再执行一次。那我这边安装好了，我现在要执行压力测试了。我现在就是准备了100个执行序，然后呢，我要执行300次的这个 request， 是每一个执行序都执行300次，所以100乘300，我总共会发出3万个 request 出来，是每个执行序每1秒钟就戳一次，所以1秒就大概会有100次，1分钟就会有6000次。那如果没问题的话呢，我现在就按下 Enter， 然后观察它 Auto Scale 的状况。好，那我现在已经开始执行了。那我们现在就回到这个 Google App Engine 来看一下它的页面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变化。那因为这个资讯主页它最短时间区间就是1小时，所以这边看到的资料不会这么快显示出来。我们来看一下其他部分。首先我们来看服务，这里因为它有分3个版本，我们就直接点击版本来看。它这边还是显示一个执行个体它的这个网页应该也是还没有更新。我们再点下一个执行个体的部分，然后接下来我把这个视窗往下拉看看。各位有没有看到？它其实现在已经有4个执行个体了表示现在已经有4台机器了。那我也顺便去这个 monitoring 的部分。那我把这个时间调成现在的时间最近15分钟看看，然后我把它调成这个执行个体数量 instance count， 它这边只算到1台机器那我再等它一下。有了，它的网页显示真的是比较慢你看它现在已经变成4台执行个体了。那我们再多观察它几分钟的时间，都变成0了。那我回来看一下，因为它已经执行完毕了它这边大概花了179秒大概3分钟左右的时间。那刚刚执行过这个压力测试它产生的执行个体还不是很多那我想说我再故意做更多一点给大家看。比如说我还是250个执行序好了，然后呢我这里给它600就是戳了600次，然后我再执行一次压力测试看看。那我再回到这个监控的页面，多花一些时间观察就发现到它现在执行个体数量又变更多，1、2、3、4、5、6、7、8，它的机器数量不断的快速扩充那从这里我们也可以知道就是 Cloud Monitoring 它显示的执行个体数量也是会比较慢的。那最快就是要从 App Engine 的执行个体这边进来，然后选择图表设定里面的执行个体，这样子这边可以看到的机器数量才会是最新的。我们现在再观察一下我们发现到它刚刚变成4个执行个体，后来又做了一个压力测试它的执行个体的数量跑到8了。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记录档探索工具我们可以看到在最近的5分钟之内它的有效回应是129000接近13万次的 log 那这些 log 都是有效回应给使用者的 log 你可以看到它的回应都是非常快的3到5毫秒，而且效能非常的好，然后扩充的速度很快就整个程式看起来运作都是没有问题的。再加上它有所谓的免费额度就是 F1 机器1天1台机器都是完全免费你开的第2台第3台才会另外计费。所以对于创业者来说真的是非常友善的一个应用程式平台你也不需要管机器，
那程式码上传，它就自动开始运作，真的是非常的好用。那 GAE 啊，还有更多好用的功能可以用比如说版本控管啊，流量分流啊，那它也可以透过内网连接到 CloudSQL 的资料库，也可以再加一层就是 HTTPS 的负载平衡器这些它其实都做得到的。那未来有机会啊，再慢慢介绍给大家。如果没问题的话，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或者啊跟我预约 GCP 的咨询。好，谢谢大家，拜拜。